家好，我是小瓜匠。我们今天教大家如何判断花盆土质的干湿。花盆土质的干湿是我们判量花卉是否浇水的一个标准。浇水呢，直接影响到花卉的长势，甚至生死。好，下面我教大家几个简单的方法。判断花盆土质干湿最直接的办法是用手触摸。我们可以扒一下，摸一下，如果它的土质已经出现松散状态，这说明它的土质已经干了。如果它的土质是黏黏的感觉，沾手的话，说明它的土质还带湿气。我们也可以借助工具，我们可以敲击它盆的边缘处，我们可以听出它发出清脆的声音，说明花盆土质已经干。如果花盆内部发出低沉的声音的话，说明它花盆内部还有水分，这时候我们就不需要浇水了。还有呢，花盆表面是干的，我们不知道花盆内部是否已经干透，我们还有一种办法，我们可以拿钥匙，我们插到土壤里边挑一下，如果它的土质是干的，它不会粘连钥匙。如果我们插进里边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土壤是带有湿气，摸起来还有黏黏的感觉，这时候说明它只是表皮干了，内部并没有干透。花卉浇水呢，我们可以遵循干透浇透的原则，这个原则呢适合大部分花卉。